你说发生在中国哪个地方都不是很高兴的事情。在这个地方都希望所有的中国市民能够平平安安。加上这几天天气炎热，这个人体温难免要升高一点，但是为了确保安全，做个核酸检测，觉得心里面踏实。这边采集的时候，让他们就是不要慌，然后做好有效的沟通，然后一定要让他们保持一个安全的距离，然后一定不能太集中。好的，加油！加油，加油！加油！然后我觉得大家都挺不容易的，每个人都很辛苦，包括在家隔离的人都很辛苦，所以去做好这一次的普查，然后希望我们的乌鲁木齐能快速的恢复正常，这就是我们最大的心愿。